此番获救，我自是感谢。但是宁宁，你真的相信他这么做只是出于这些原因吗？殿下，此言何意？谢先生已经位极人臣，因着对你的承诺，他便甘冒奇险来救我，甚至连自己的性命都不顾。我就不信，他对你没有旁的心思。 你呢？你千里迢迢随他来，对他又是什么心意？我来这是为了殿下，并非是为了他。我知道你对我好，但是我也希望你能看清楚自己的心。宁宁，我现在担心的不止于此。谢先生平定大越，又对燕家有恩，若是皇兄真的降罪下来，以他现在的声势威望，为了自保，未必。 不会起谋逆之心、啊、到那时，你又该如何自处？ 有事找我、啊，进来说吧。先生重诺，真的将殿下平安带回，许宁在此谢过先生。既是见诺，便不必言谢，就当是我应该做的便是。 你今日来，应该不只是为了这一切吧？如今已救回公主，大越之乱平息，燕家也重握兵权。那下一步，先生准备如何？是与燕令和侯爷一起护送公主回京，面对矫诏之罪；还是留在这边城，拥兵自保，不再受朝廷管束？你觉得我会选哪条路？ 其实，不管哪条路，或许都与我无关了。京城、边城，亦或其他是非之地，都不是我想留的地方。我本就是要离开的。江雪宁，如果今日你来找我是为了这件事，那我可以马上告诉你我的答案。 我不答应，你走不了。先生志向高远，是天上云；学生浅薄短视，乃地下泥。燕雀未知鸿鹄，夏虫不可语冰。凡俗之辈，尽其一生，也不过只求安生二字。还请先生高抬贵手。